哎，观众，感谢持续收看《生活奇哥》哦，感谢收看奇哥大哥其他这一家哈、哦。今天2021年3月7号星期天，哦，星期天，因为生活奇哥哈、哦、将近快吃了15天的药哦，因为慢性支气管炎，讲话就很痛苦，只要一讲话喉咙就会痒，就一直咳哦，所以说已经休息了一个多礼拜没有做分享了。那在这边还是要感谢有持续收看的各位朋友们。那记得订阅、点赞、点分享哦！生活奇哥每天会找一则新闻做分享。那游戏会在游戏抢匪那边玩游戏，我最近比较没什么说话，所以都是玩游戏。那另外伊莎米挂网的话，是尽量挂在一些有直播平台的分享哦，收集给各位看一下哦。那最近都是收集台北的日出跟夕阳哦，那记录起来以后回顾看，蛮有趣的。OK，那今天因为支气管不好，还是大概简单讲一下今天的一些话题。那顺便看一下我的播有没有什么状况？因为不常直播，有时候你的镜头啊、声音啊、画面啊、功能都会调整有问题。OK，那带入今天的主题哦。其实各位观众朋友，如果注意看的话，我们 Google 搜寻啊，今天非常的少哦，今天非常的只有5样哈，5样的东西在做搜寻哦。那你说实在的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如果说在看这些东西的时候有兴趣哦，底下都有网址可以做连结哦，都可以做连结去做参考，可以看到更多的讯息。好，那因为今天看一看，只有这个基隆语比较好分享哦，比较有内容啦。那我们来讲一下基隆语的一些内容。好，那第一则新闻是夜旅行哦，夜旅行哦，陪伴你遨游四海哦。那这个也是我们第一次看到啦，因为我们常做分享，就会看到很多粉丝页啦、网页啦、旅游网页啦，还有一些精品网页啦，都蛮不错的。那如果有喜欢的观众朋友，一样底下都有点击网页，可以进去参考看看。那也可以自己控制自己的网页哦，不用说我们分享你没办法控制。这个他们记者吴东俊做一个分享哦，3月7号，那有鉴于疫情平稳啊，基隆市政府宣布啊，决定让被称为台湾龙珠的基隆屿哦，提前至3月15开放。那每天呢限额1200人呢，民众可预约搭船哦，那探访基隆屿丰富的生态景观。那位于基隆外海的一个基隆屿啊，是一座生态环境丰富的火山岛啊，这座被誉为台湾龙珠的离岛，由火山岩构成，那长约960公尺，宽约400公尺，那岛上几乎没有平地哦，是一个生态丰富的海上自然公园。那基隆屿非常漂亮啊，今年开放登岛的时间是3月15日止。哦，那民众可以事先上网预约啊。基隆屿每日登岛游客限量1200名哦，需先上网预约哦。那满额即不受理。那热门的假日最好提早安排啊，或选择平日前往，游客会比较少。哦，这边有相关的一些剧照啊、影片啊、内容啊。那这边有讲碧沙渔网报道，这里有许多业者经营登岛观光业务，也提供游客船钓体验行程。那上船后穿上救生衣，工作人员会做行前解说，就可以离港出发了。哦，那从碧沙渔港到基隆啊，哈，航行大约20分钟哦，距离短哦，其实不太会晕船。啊，真的担心就到后方的开放空间吹海风即可。那登岛行程有700元的2合1及850的3合1，以及1051的4合1方案哦，那可以到我们网站做参考。那基隆屿只有海巡驻守没居民。那上岸时海巡人员会清点人数，再沿着唯一的道路前往营区以及美术馆。那营区旁边有设置公共厕所哦，环境维护得很整洁哦，让人很安心啊。基隆屿哦，都可以去拍照哦，做纪念。那这座漂流木打造的鱼尾啊，是岛上的一个地标。哦，上面这边。哦，那基隆屿鲸鱼尾哦，也是到此一游的必拍的打卡景点哦。一旁还有空心的搭造的一个菜仔哦，应该是岛上海巡那边种的。它是小岛美术馆呐，岛上最凉的单位啊，因为里面冷气开放，会不定时展出相关主题的艺文创作，欢迎入内参观。哦，那这边还有隧道，小心头。最矮的小隧道是前往登山步道的必经之路哦，正在洞口，非常的凉爽。那两层楼高的观景台可以遮阴休息哦，也提供太阳能充电设备。哦，那穿越小隧道之后继续走啊，发电站旁有一层
一栋两层楼的一个建筑哦，设置太阳能充电站，有 USB 及110伏的插座，可以帮手机充电，没有多功能。啊，不要以为三个孔就有220，它三个孔是120而已，哎呀，只是方便使用。那顶楼是瞭望台啊，登高望远，开阔海景，令人心旷神怡。那登山栈道有1000多阶啦，吼，那登梯上可以拍到很漂亮的海景，因为一路陡升，哦，天气热时更耗体力，大家一定要多带水并注意防晒。那岛上最热门的景点当然是昵称为“黑白郎君”的基隆岛灯塔，灯塔海拔189.3公尺哦，名列全台第二，哦，第一名是兰屿灯塔。那这座造型特别的灯塔也是台湾第一座的太阳能灯塔。那除了直上1135阶的登山栈道啊，岛上还有一条比较轻松的海滨栈道哦，可以沿着海岸边欣赏蔚蓝海景、海边植物以及奇岩怪石。岛上的福德寺与观音洞也在这条路上哦，虽然没有登山栈道开阔海景，但也同样精彩有趣。那基隆屿主要的构成是四角闪石、黑云母、石英和安山岩等火山岩哦，四周皆为峭壁断岩哦，北侧有许多海石洞哦。登岛行程不管是哪个方向，回程一定都会绕岛一周，带游客从海上了解基隆屿的地质结构。哦，这个整个地图的周边哦，还有直升机一个停靠点座。那基隆屿在日治时代被称为基隆八景之一啊，从空张浮。看基隆屿就像一个巨大的鲸鱼哦，旁边的小岛名为小企礁，是基钓客的最爱。游船回程都会穿越两岛之间的海域，再回台湾本岛哦。这个什么啊？这个小岛。哦，那底下有些相关细节啊。基隆屿它在3月15准备要开放啊，那可以让各位朋友去参观哦，都可以来这边点击下方的网址哦，去看更多的讯息。那第二段新闻是 New Talk 新闻哦，New Talk 新闻这边讲的也是由他们吴宇杰哦综合报道，台湾农猪基隆屿提早开放登岛哦，3月15迎客，每日限量1200名。好，那如果说各位观众不熟悉的话，我们可以打开我们的 Google 地图，可以看一下哈，我们基隆屿哦，基隆屿的话是在看一下，应该是在右上角这一块，是彭佳屿。好，OK，那基隆屿他们刚刚讲的是在。打一下有没有基隆屿？基隆，哎，基隆屿，好，这个地方，好，就地图就帮你找了。好，各位观众就可以看到了，基隆屿就在这个地方。好，我们把滚轮再滚上来一点，可以看到在和平岛的右上方。好，如果在白灯钓鱼的观众朋友就会看到，这边基隆屿而已。所以他们从这边出海就可以去看基隆屿，对，非常的近。不然的话，你有时候没看地图，也不知道基隆屿在哪边啊。好，那这边一样是疫情稳定啊，带动国旅市场啊，所以他们现在开放啊，去往年7月1号才开放，那今年是提早为3月15号，每天限额1200名。那相关的报道都蛮雷同的，那如果观众朋友有喜欢的话，底下都有网址可以做分享做参考。那第三则新闻是联合新闻网，联合新闻网讲的也是基隆屿15日开放登岛，所以应该蛮多的朋友有去做分享。那这边的话。由他们记者游明煌的一个基隆报道。哦，那说实在的，每个网址有每个网址的好看之处。如果观众朋友喜欢，一样点击下方的网址，可以去收看他们的一些说明。那每个记者他们整理的文章内容，都可以让你参考看看。那你可以看一下，他们有环岛行程、全岛加绕岛3.5小时哦，有两种行程。那也有专业解说人员，基隆屿实景哦，包括基隆海舰、蓝田上等。冰哦的殉职碑、隧道、碉堡、停机坪、基隆屿八号哦、跳石海岸、土地公庙、观音岩及基隆屿灯塔等。5至6月有百合花季，9至10月有金花石、蒜花季，百花绽放。那美不胜收哦。虽然这种很多行程呢、玩家如果真的喜欢的话，一样可以点击下方的网址来参考一下。那他们的。沿岸这边也有登岛，可以到基隆的西岸参观哦，参观什么观？参观仙洞岩、佛手洞、外木山、情人湖、海洋广场、邮轮港区等知名景区。那从碧沙渔港出发，建议规划八斗子车站、海科馆、
淘尽公园、大坪海岸、忘忧谷等特色行程。从八尺门港出发，可安排正滨渔港设财务。阿根廷那造船厂哦，和平岛的，哦，因为这个船厂蛮多的人都有去那边拍影片啊，拍照片啊，做分享啊，也非常的多啦。哦，那生活喜哥在这边就是刚好今天看到基隆屿的新闻还不错，那也是在测试一下我的直播平台，因为将近一个多礼拜没有去做直播，那顺便做个记录。生活喜哥每天都会把它当写日记的方式来做个记录，做个分享，哦，在未来你再回顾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非常有趣。尤其各位朋友如果说要找任何讯息的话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点分享，就可以记录到非常非常多的讯息。那我这边会帮各位做整理。那今天的基隆屿开放的一个生活分享就到这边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点分享，谢谢，拜拜。